一，愿你有人诉说衷肠，愿你此生安然无恙。二，每个人的一生里都有一个必须要去的地方，一个必须要见的人，一份必须要正视的感情。三，不是在最好的时光遇见了你，而是因为有你在，我才有了最好的时光。四，从前的日色变得慢，车马邮件都慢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木心，从前慢。五，你站在桥上看风景，看风景人在楼上看你，明月装饰了你的窗子，你装饰了别人的梦，变真灵断章，令我不知道自己到底在执着什么，但我知道我一直都在做的就是为难自己。七，你是我回不去的天长地久，我是你触不到的地老天荒。八，可能我撞了南墙才会回头吧，可能我见了黄河才会死心吧，可能我偏要一条路走到黑吧，可能我还没遇见那个他吧。九，生活中本就充满了失望，不是所有的等待都能如愿以偿，你且笑对，不必慌张。十，如果携手白头，谢谢你懂我，如果分道扬镳，谢谢你来过。十一，凡事不必太在意，一切随缘随心，缘深多聚聚，缘浅随他去。十二，你所有痛苦的根源就是你的恶毒和善良都不够纯粹。十三，你被什么保护就被什么限制，能给你遮风挡雨的同样能让你不见天日。十四，随着眼界的开阔，需要的东西就不一样，所以人心一变，岁月无情，问心无愧就好。十五，遇见是水到渠成的事情，毕竟最好的自己才配得上最好的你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